底是谁跟谁主动乔院长？绿白为立院龙头抓战犯，一通柯文哲与医界大佬的电话掀起战火。SBL 楼假球案，十名玉龙球员涉嫌牵赌遭起诉，还有一人在逃。为您深入解析十招打假球招数。美军加强西太平洋部署，三艘航母镇守第一岛链，还与日军在台湾东部海域联合演习。欢迎加入镜新闻调查报告，我是王月芳。国会龙头争霸战昨天落幕，但绿白阵营却为了选前的一通电话撕破脸。民进党发言人吴峥先在脸书爆料，指控是柯文哲打电话给绿营的一届大佬，力促白绿合，也就是希望绿营支持民众党的候选人黄珊珊，而副院长则是无条件接受绿营推出的人选。不过绿营坚持院长一定要有锡坤，因此没有接受白营的提议。柯文哲为此扬言提告，结果一届大佬陈永新却发了声明证实的确有这一通电话，还说是柯文哲主动问民进党支持黄珊珊的可能性，让柯文哲办公室气到跳脚，召开记者会回应。绿营的各路人马哈联系柯文哲，那么其中呢也有这个代表民进党高层的人士来到我们这里啊。后来陈永新医师主动打电话给柯打不通，那就请张金坚医师联络这个柯文哲。那么中间人呢，这个也一直急着请柯文哲回电，可是在我们非常遗憾的，在民进党发言人吴峥的视角，他就非常简单的把它简化成柯文哲主动致电一届大佬，好，讲了一副好像温州县责一样的，主动这个联系一届大佬，柯文哲回电就被说成主动替黄珊珊这个要求要当院长，并且愿意支持蔡其昌，这件事情子虚乌有，没有这回事。柯文哲主席非常敬重一届的前辈这个陈永新医师，为这个他抱持的是善意的态度回电，却在这个过程里面被吴峥恶意曲解。那么好，民众党之所以 keep put， 说穿了就是这一通绿白合的电话究竟是谁先主动的。吴峥的说法是柯文哲主动致电给一届大佬劝说民进党，但柯文哲却坚持先夺命连环call的不是他，还痛批民进党是满嘴谎言。现在黄珊珊正在写诉状，我从来没有他的电话号码，我怎么打给他？被勾得来啊！所以是有民进党人士给你这个一届大佬的电话，然后叫你打电话给他，是这样？对啊，那不然说我有他的电话号码，他就说我们打电话给他，你怎么不说前面有人现在叫我要打电话给他？确实就是一位绿营的一届的前辈啊，接到柯文哲主席的来电，收到了说。希望院长支持黄珊珊，副院长可以支持民进党推派的人选这样的提案。那民进党党团的立场也非常一致，就是不接受这样的提议。所以我们在投票前一天晚上十点才紧急开这个线上会议。最后结论你知道，我是很清楚的写，用还用写的，意思就是说啊，如果你们要支持黄珊珊，我们当然是欢迎的，但是我们不能说交换，你知道哈。所以那个副院长，我们还是不投新潮流。我很确定，啊，乱讲话的不是我。黄珊珊参选院长的部分，连自己本来应该要开出的八票都开不出来，所以究竟是哪一边立场坚定，哪一边意志松动？现在绿白双方的剧本都不一样，但这一通一届大佬乔合作的电话确实是有的。这位一届大佬的身份也曝光了，是在一届政界服务多年的医师陈永新。他曾经在1990年加入民进党，1992年当选民进党不分区国大代表，甚至还代表民进党在花莲县当选第三届的立法委员。不过他在1998年退出民进党，直到2004年加入台联，被列为2004年立委选举不分区名单第一名。但因为具有学生的身份，当时被撤销参选资格。后来他就到罗东圣母医院担任院长，虽然远离政党，但也持续的透过媒体，甚至广邀独派与本土派人士，筹备成立独派协议平台，推动台湾独立公投。直到2019年，他才又出现在时代力量不分区的立委提名名单当中，不过并没有当选。
直到今天下午，绿白两党为了谁主动吵得不可开交，陈永兴主动发出了声明，也还原了过程。他更指出，上个月25号，他到赖清德官邸建议在国会中寻求绿白合作的可能。他说，赖清德强调会广纳各界的意见，也不排除和在野党合作，推动各种改革的努力。而同一天下午，陈永兴随即到柯文哲老师、张金坚的基金会拜访，转达了赖清德的善意。隔天，张金坚说已经获得柯文哲善意的回应。不过隔天，柯文哲和民众党党团开会后宣布，邀请蓝绿立法院正副院长参选人到党团来交换意见。当时韩国瑜积极的回应，而游锡堃则说要等到1月29号获得党团提名后再说。到了1月30号，民众党开记者会宣布要自推黄珊珊竞选立法院长，而且如果第一轮投票没过，就会退出第二轮的投票。民众党似乎也借此留了伏笔，将球丢还给民进党，就看投票当天民进党会如何善意的回应。但陈永兴认为，这个宣告也等于宣布呢，除非奇迹的出现，不然韩国瑜会在第二轮投票当选院长。陈永兴说，他在记者会后知道没有办法实现绿白合，就没有再做任何的沟通协调。没想到1月31号傍晚接到柯文哲的电话，问他如果民进党第一轮投票支持黄珊珊，民众党就愿意支持民进党人选担任副院长，是不是有这个可能呢？陈永兴说，经过他的转达，赖清德回他是否可请民众党考虑由黄配，以及如果民众党坚持院长是黄珊珊，那民进党推出的副院长任何人选，民众党都会支持吗？他说，赖清德认为民进党团以提名由院长，要做改变需要和党团开会，时间是非常紧迫的。陈永兴又说，他请柯文哲确认，而且当时和他用餐的朋友有前总统府资政吴礼培等人，他们在电话中获得柯文哲的同意，会无条件支持民进党提出的副院长人选。到了晚上11点多，双方仍然没有共识。陈永兴认为一切就回到了原点，就分别回复柯文哲与赖清德，表示互相尊重、感谢、善意努力。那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下认识精神疾病。上台分享从医经验，他正是穿梭绿白阵营绿营一届大佬陈永兴。陈永兴发布长文还原完整过程。早在国会龙头改选前9天，曾获时代力量提名不分区立委的陈永兴找上黄国昌提议绿白两党合作。时隔2天，他也亲自拜访赖清德，抛国会绿白合并，获得正面回应。陈永兴赶紧告知柯文哲的老师张金坚，希望透过张金坚与柯文哲取得联系。1月31号晚间，一场跟台独大老吴礼培医师林益明的参叙上，陈永兴终于等到柯文哲来电。我想柯主席啊，不会这么做这么 low 的研判啊。毕竟啊，民进党全党要投票给民众党，这个没有赖清德总统当选人的同意是绝对不可能。要组山昌配还真有可能。陈友兴的电话里，柯文哲劈头就喊，如果民进党院长投黄珊珊，民众党院支持绿营当副院长。赖清德辗转获得消息，要柯文哲想想是否考虑由黄配，柯文哲夸口无条件支持绿营任何副手人选。朝野共有旗鼓已经拉开了，那大家就开始两会随时一两马鞍，而且要通工。绿白合最后希望在民进党团总召柯建铭手上胎死腹中。柯建铭在感恩参会上再度酸起在野党在社群 Threads 话讲得更白，他说绿营守住底线，坚持立场，假如我们白痴式的灌票给连陈昭资委员都不投的黄珊珊，全党就灭顶了，下课了，这样2028柯P不当总统也难了。赖清德虽然选上总统，他还是现在目前还没有全面掌控的权那个力量，立法院也是不屌他，不是这样吗？那你们那个里面派系一大堆。陈永兴的一封信，除了打脸柯文哲，恐怕意外掀起民进党内腥风血雨。近新闻是由我熊昌报道。继续带你来看到立法院新任院长韩国瑜在昨天当选后，
今天一整天没有进立法院办公，韩国瑜办公室发声明表示，这两天韩国瑜积极在筹备办公室的事务，并且都有私下拜会的行程。等到一切就绪之后，韩国瑜下周一会亲自主持上任后的第一次朝野协商。国民党立委赖世葆则说，从韩国瑜昨天第一个拜会的人是王金平，就可以看出韩国瑜认真的在熟悉议事运作。一早8点多，众家媒体等待新任立法院长韩国瑜，没想到扑了空。韩国瑜正式担任立法院长的第一天呢，没有想到他没有进到办公室来办公，而是安排了一整天的私人拜会行程。我想他们一定还有很多相关行程正在紧锣密鼓的安排中，所以大家稍安勿躁。韩办透过声明强调，办公室正筹备中，先以私人拜会行程为主。知道自己没有蜜月期的韩国瑜，就先在宣誓就职后的第一时间拜会前院长王金平，请益议事运作、朝野协商及国会外交。王院长毕竟在这里担任这么多届的院长，他的过去的主持议事的经验很多可以传承的。韩国瑜重返政坛制高点，没有停下脚步本钱，下周一5号将启动任内首次朝野协商，连最佳幕僚秘书长已先锁定前市府老战友李四川及前资深立委费鸿泰。因为昨天万难警报，我现在应该是警报万难。在李四川婉拒后，韩国瑜不排除寻求超越党派人选，让自己突破深蓝同温层，再成为泛蓝新共主。进行谢前刘威婷采访报道。而韩国瑜搭档中生代的立委江启臣拿下国会的正副龙头后，似乎也让蓝营党内的权力结构重新盘整。时事评论员分析，韩国瑜重掌国会后，在党内的分量水涨船高。党主席朱立伦为了维持党魁的威望，势必与党团总召傅昆萁联手，形成朱傅体制来抗衡韩国瑜。国民党部第21届常委开放领表至工作柜台，登记处不见有人进出。因任期只到2026年的3月，任内没有提名权，显得冷清。但台面下，朱立伦可是着急巩固党主席威望。无为是也，愿受最严厉之处罚。解释，宣誓人。就在韩江佩顺利收下国会龙头宝座后，韩国瑜地位犹如国民党的第二颗太阳。韩国瑜作为国民党目前这个在这个行政体系里面算是全国最高民意机关的这个所谓的首长的这状态啊，确实有助于拉抬他在党内的地位哦，还有确立他的整个更高的被关注度跟可见度哦。党内跟国会要想沟通无碍，这中间党团总召的穿针引线万不可少。韩院长的出现会让我们的国家能够带来一番新的格局。也经过昨天，我们再一次的看到，团结的国民党是可以接受任何的挑战。未来的国民党只有更加的团结。高喊蓝军团结，但朱韩权力平衡的背后，傅昆萁扮演关键角色。不只是傅昆萁是用同盟计划，那也包含到这一次让人家外界认为说是不是党中央要按住傅昆萁。那其实我觉得更重要的是，因为党团毕竟他的立委还是必须要跟党里面的政策是做一个充分的衔接啊，一直有会让大家觉得说，在立法院跟所谓的国民党党中央之间会有所谓的这个冲突，或者是没有办法协调的状态，我认为反而会是在这个所谓的院长这样的一个层级啊。党魁任期直到明年的朱立伦没有了2026县市长提名权，如何与韩院长相抗衡，他的政治筹码必然走向朱傅体制。经新闻黄轩秋博婷采访报道。另外，在民进党派系属于郑国会的前立法院长游锡堃，在昨天争取连任失利后，辞掉了不分区立委的职务，没有了行政立法两院长属于同派系的障碍后，让郑国会的少主林佳龙阻隔的呼声再度高涨。今天上午，总统当选人赖清德到新竹市举办感恩参会，没有松口行政院长人选，但也提到未来政局的挑战很大。对到之前，我是讲我上届上届是第二个啦，因为有三位候选人内底，其中一位是出身新北市。来到柯文哲的故乡新竹市卸票，赖清德表达最深切感谢，因为他在新竹冲出总统第一高票，可惜这气势没能冲进立法院。5月20号就职了后，未来建局的挑战一定会真大啦，
所以迄个时阵柯总召可能要回来时间就较少。朝小野大局势，赖清德光想就头痛。吴二零上任后第一任战斗内阁势必得上紧发条。好，谢谢。郑国辉立委们护送陪同，水牛伯尤锡坤四年院长路黯然画下句点，甚至传出这是终身代再逼宫的戏码。任务已经完成，结局虽然没有当选，那他就选择支持。我个人是表达敬佩，但我认为这一切都是在事先的规划里面。赖系子弟兵强调，郑国辉尤锡坤请辞立委的决定，赖尤两人早有所悉，甚至传出赖清德将安排尤锡坤院长级的职务。加上如此一来，民进党行政、立法两院长的派系平衡障碍没了，让同为郑国辉的林佳龙阻隔呼声再次高涨。表示民进党的人才济济，而且每个人都可以承担这样的一个重责大任。在立法院二月一号正式展开三党不过半的新战国时代后，赖清德的人事布局也得动起来应应。记者林婷、蔡成佑采访报道。插播最新消息，绿白阵营为了立法院长投票游说争议开打。民众党今天下午召开记者会，指出绿营在过程中派出两个以上不同人马的中间人来沟通，更证实民进党前主席朱荣泰也是其中之一。朱荣泰晚间发出三点声明，强调虽然有与黄珊珊见面，但都是以尤锡坤先生作为院长唯一人选来进行讨论，并没有提到尤锡坤先生当院长以外的任何选项。接下来来关注财经讯息。美股昨天反弹，道琼指数再创新高，而收盘后包含苹果、脸书和亚马逊等科技巨头陆续公布上一季的财报，其中脸书的母公司 Meta 和亚马逊的营收获利都优于预期，盘后股价大幅上涨，尤其 Meta 因为第一次发放股息一度涨破 15%。 至于万众瞩目的手机大厂苹果，财报虽然没有太差，但受到中国销售节节衰退的影响，盘后跌幅超过 2%。 Perfect。Meta 执行长祖克伯打造虚拟实境新世界，而另一边，他在华尔街也写下了新篇章。As of September 30th, earnings for this quarter were supposed to be 483. They came in at 533. That was only 4 months ago. You got to keep in mind the momentum in the underlying business. Meta 一号盘后公布去年第四季财报，获利竟然直翻两倍以上，再加上首次发放股息，让一号盘后股价一飞冲天，涨幅一度飙破15%。而同样在一号公布财报的亚马逊表现也不落人后。AWS business had better operating margins and also advertising, which had 27% growth. Keep in mind that that segment has a 50% operating margin. 不止营收超乎预期，投资人看好 AWS 云端运算服务中心未来可能发展的 AI 相关产品，同样刺激盘后股价涨幅突破8%。但众所瞩目的苹果却表现不佳。After four quarters.Of declining sales, record earnings, and a beat on iPhone. But there's definitely a meaningful decline that we're seeing in revenue in China. 尽管第一季财报优于预期，但最重要的中国市场销售萎靡，让苹果盘后一度跌破2.6%。美股一号全面反弹，四大指数全部收涨，道琼再创新高。以科技业为主的纳斯达克指数涨幅最多。如今 Meta 和亚马逊缴出亮眼成绩单，让不少赶在收盘前。进场的投资人眉开眼笑。接新闻，李梅杰、李宗豪报道。而在2024年元月，日本股市一月涨幅8.43%，美国股市也小涨1.22%，但深圳 A 股大跌15.95%，上海 A 股跌6.27%，恒生中国企业指数下跌9.96%，恒生指数跌9.16%。地缘政治风险替今年的全球景气埋下更多不确定因素。像是香港将推行基本法23条，这个过去的国际化城市和亚洲金融中心正走向衰老的趋势。财讯传媒董事长谢金河发言质问，从2018年以来，港股的下跌，尤其一些很多重量级企业股价下跌，已经到了令人头皮发麻的地步。快手跌到31.75港元，半导体的中芯国际也下跌，另外华虹半导体也跌到14.1港元。而台湾在香港上市的旺旺跌到4.16港元，康师傅也跌到7.07港元，统一企业中国同样也是下跌，几乎都是腰斩等级。
最惨的是高新零售跌到0.96港元，代表中国内需的李宁一样也大跌。经济学人在香港的封面故事上写着，香港不再像国际化的城市，商办大楼空置率屡创新高，股价破底，资金源源不绝的流出，都是逐渐走向枯竭的象征。不只是香港经济，有中共经济国师之称的李稻葵，虽然在新书中试图表达看好未来十年的中国经济，但在接受彭博访问时，他却说担心的是国内需求不足，中国政府应该想办法在人民身上多花钱。他也突然一改力捧习近平的口气，当被问到应该如何看待这个中国领导人时，他说习近平实际上更焦虑，更没有安全感，更偏执。用偏执来形容领导人，难道不担心被贴上危害国家安全的标签吗？有分析指出，李稻葵可能正准备跳船。不过去年底各界都还在期待今年产业界将迎来谷底的复苏，但眼看新的一年已经过了一个月，地缘政治风险没降温，又适逢全球大选年，让广达董事长林百里在员工的内部信中示警，强调今年外在不利状况没消散，要期望景气自行回复苏是不切实际的想法。我们今年的一年的业绩长虹长虹，我们的获利业绩长虹长虹，今年是龙年啊，那我们还是要做龙头的。新的一年广达喊话继续拼业绩长虹，但农历年前董事长林百里发出内部信，却显见今年景气恐怕不乐观。林百里提到今年外在不利状况丝毫没有减少，想期望景气会自行复苏完全不切实际，理由是今年以哈战争没停歇，红海危机持续升温，天灾频传，又是否各国选举年，全球只会乱上加乱。回温基本上是有机会的，景气的复苏这件事情来说应该不会像过去第四季市场上去预测说可能会有大幅度复苏的可能性。景气动荡之际，林百里也强调，只要有 AI 就有无穷想象，呼吁员工把握关键时刻，让公司快速蜕变为 AI 企业。同时宣布今年广达年终2.5个月起跳，最高上看7个月。但不止广达市井，手机晶片大厂高通也有同样看法，即便高通上季营收缴出亮眼成绩，但展望新年去预警，客户仍在处理晶片库存，短期内库存指标还是很高，尤其中国非屏手机市场将迎来逆风。去年的这个中国大陆需求急冻的这个影响所造成库存去化不顺，那今年现在到目前为止，我们刚刚提到中国大陆的有效需求也没有出现明显的这个翻扬，库存隐忧、地缘政治风险都替今年全球景气埋下更多不确定因素。近新闻综合报道。接下来的新闻跟中国有关，中国共产党规定要劝阻滥办酒席，但最近贵州却传出当地的副镇长竟然率队冲入民众的满月宴上撒盐巴，导致所有的食物都不能吃。从影片中可以看到，大批执法人员闯入餐厅之后，就把蒸笼一个一个放到地上，然后把盐巴倒入每一道菜中。显然，他们早就准备要用撒盐来破坏菜肴。中共宣称，作为加强文明建设一部分，近年在农村地区力推移风易俗的运动，也就是改变旧的风俗习惯，以共产党文化取代传统文化与价值。但像这样的粗暴执法也不是第一次。去年五月，同样在贵州，当时有数十位村民在小餐馆举办祝寿宴，却遭到当地的官员以配合移风易俗为由到场赶人。事后，官员还将此事当作功劳对外宣传，引发了外界批评。广告回来要带你来看到检警去年底侦办 FBL 玉龙球员的假球签赌案，今天士林地检署起诉15名被告，其中有10人都是球员。
回来，检警在去年底开始侦办 SBL 玉龙的假球签赌案。今天士林地检署起诉十名球员，并同时向法院申请没收2000多万元的不法所得。另外还有一名涉案球员翁家宏，因为至今仍然没有到案被通缉。其中球员柯敏豪因为涉嫌重大，遭法官裁定严押禁见，今年的过年得在看守所里度过。好，整体事情是从前球星吴敬莹遭到《镜周刊》与《镜新闻》提报，长期配合地下组头打假球以及签赌。那他是怎么赌的呢？他会透过他的大学同学邱廷玉和前女友下注，而且下注的金额非常高，一季的赛季就高达2000-3000万。有时候不够赌，为了要快速赚钱，还会向张姓友人借钱。而这一起假球签赌案也是第一次用运彩条例起诉涉案的球员，另外还有赌博、加重诈欺取财等罪嫌。检察官调查后发现全案有超过2000万的不法所得，因此向法院申请没收犯罪所得。有没有觉得对不起球迷柯敏豪？涉嫌在 SBL 打假球的球员柯敏豪，有别于过去在场上意气风发，如今却戴上脚镣跟手铐，擅长球衣变成狱中球衣模样，相当狼狈。被以上示弱后遭裁定需押禁见。承认打假球吗？除了被收押76天的年度 MVP 柯敏豪，最早在假球风波遭到约谈的吴敬颖，也在检方起诉十名玉龙球员的名单中。同时，检方也起诉担任主球的前助理教练邱继伟，还有另外四名涉案人员，其中也包含吴敬颖的前女友。而人在国外的球员翁家宏，则是因为没有到案说明遭到通缉。我先跳投出手没有。检警发现，在第20届 SBL 赛程中，热身赛到例行赛期间，透过地下签赌网站下注赛事就超过10多场，其中有7场赛事球员们为了跟进赌场的比分盘，故意操控比赛结果，不法所得超过2000万元。检察官认定被告等15人涉有刑法网络赌博等罪嫌，依法提起公诉。柯敏豪被起诉后，还是矢口否认犯案，全推给吴敬颖，供称都是听从对方指令，但法官认定他对案情供述以其他多位证人的证述有异，加上目前还有一位球员在逃，但认定他不会与其他共犯串证，因此现在被严押禁见，今年恐怕得在看守所里过年。记新闻综合报道。我们持续来追踪这一起打假球案。检警查出涉案的球员从前年12月开始到去年5月的赛程，就已经透过地下签赌网站下注至少数十场的赛事，其中7场则透过10种手段配合控分，以满足赌盘的需求。由柯敏豪把邱姓组头介绍给其他球员认识，以离谱投篮、传球失误等方式来控制比赛的分数。全场剩下2.2秒，玉龙队已经笃定拿下胜利，但没想到吴敬颖这时候突然出手。台一哥们也没有要守的意思啊。垃圾时间突然出手，这波操作连主播都看傻眼。吴敬颖去年爆出假球案后，如今被士林地检署侦结起诉。检方也发现，从前年12月到去年5月比赛期间，吴敬颖和队友透过地下签赌网站下注，其中有7场赛事赛前地下赌盘开出敌对受让6.5分到13.5分的范围，或是两队总分大小分为158.5分。有组头邱继伟指示柯敏豪这7场赛事都要打假球。虽然玉龙相对他们阵容是比较有经验，但是也不能就这样把它玩掉。在场上刻意传球失误，像是去年4月8号这场比赛中，柯敏豪连连出波，还故意离谱投篮切板，又或是对上彰化伯利利这场比赛明明大幅领先22分，吴敬颖却投出面包球节连犯规失误，让双方比数缩小差到只剩9分。你觉得拿球这场比赛其实大势底。检方查出吴敬颖、柯敏豪为了控制比赛得分，会指使其他队员放水，除了为一教练指示战术，还会以离谱投篮、故意传球失误、刻意不传球、故意超截、刻意罚球不进、出手时机不合理等10招打假球方式，让赢分控制在敌对受让范围内。我也没有想到台湾会发生这样的事情，因为篮球的市场毕竟还没有那么大。从监看比赛有没有打假球这个迹象去看篮球比赛的时候，他是完全失准的，所以这是个很外行的说法。专业球评指出，是否打假球根本无法从上场表现来分辨，球团应该做好球员自身控管才是根本之道。谢谢吴天专长采访报道。再来是刑事局警方最近破获了一件境外诈骗案。
嫌犯以恋爱的网络模式哦，博取被害人的信任，再指使被害人到指定虚拟币币商汇款。不过币商跟境外诈骗集团早就已经串通好，有40个人受骗，总计被骗5000万。币商负责人还对外自称是区块链应用协会理事长，成立实体公司，实际上却是诈骗共犯。警方出动点钞机，现场清点好几叠千元大钞。没有，我再确认一下。一一清查，把查扣来的钞票逐一清点，满桌的现金都是来自民众的血汗钱，而这些都是警方在币商公司保险柜内找到的。配合境外假交友、爱情诈骗机房指派车手，诱骗被害人前来，将赃款以高于市价的虚拟货币转至境外。远远上门搜索查扣相关证物，也同步清查币商公司的交易记录。这间币商公司负责人自称是区块链应用协会理事长，却是重骗诈骗行为和境外嫌犯勾结，利用俊男美女照片获取被害人信任，制造出恋爱氛围。成员谎称自己是美国驻伊拉克军官，账户被冻结，需要虚拟货币转账，指定被害人去找这间币商，以购买虚拟币的方式交付现金。那实际上币商和境外嫌犯早就串通好。那专案小组在南北同步执行搜索八处，一举查获将汪姓主嫌等18人，并查扣新台币2610万元，保时捷车辆一部。检警初步清查，至少有40人受害，不法所得高达5000万元。这间币商公司不仅有实体店面，还有分店。警方从台北、高雄、嘉义同步执行搜索围捕，将汪姓嫌犯等18人逮捕归案。新闻红瑞里谢嘉玲、汪永白采访报道。另外，新北市警方侦查毒品案，向上溯源，发现林姓男子组成集团贩毒，因此兵分多路，到新庄、树林区5个地方展开搜索，逮捕林姓主嫌在内等11名嫌犯。而其中一名无姓嫌犯为了躲避查缉，从屋子后门跳到排水沟，没想到却深陷泥沼，狼狈落网。你不要动了，你不要动了，不会动。穿着羽绒衣的男子将近半个身体都陷入泥泞里面，就怕自己会越陷越深。他左手紧抓着树枝，当作救命绳。你有没有丢什么东西？自己先讲哦。我没有丢任何东西。你确定哦？我确定。我等下会掉监视器哦。可以，你可以掉。原来男子其实是贩毒集团的成员，被警方盯上，攻坚追捕。没想到他情急之下，竟连忙打开后门，企图逃逸，结果反而自投罗网。你先不要处理。抓人还得先救人，警方灵机一动，用窗帘当成绳索，这才成功协助嫌犯脱困。当时嫌犯就是从这里跳到水沟里面，动弹不得，而警方就是绕到水沟的另一边，把嫌犯给拉了上来。住隔壁的住户叫我出来看啊，霹雳小组吧，好几个便衣警察吧，好像是刑警吧。原来新北市警方去年10月破获一起毒品案，向上溯源后发现，以林姓主嫌为首的贩毒集团在网路利用通讯软体贩毒。警方经过搜证后，兵分5路到新庄以及树林区展开搜索行动。全案总共查获林男等11人到案，并查扣毒品、手机及赃款等证物。贩毒集团成员全数被逮，过程中担任小蜜蜂的无姓嫌犯因拒捕落跑，掉进水沟，最后还借由警方一臂之力才能顺利脱困，落网模样实在狼狈。最新闻公屏上张嘉玉采访报道。在台湾，行动不便的高龄长辈越来越多，看病竟然成了艰巨的任务，因此在宅医疗团队也出现了。广告回来，一起来关注。在医疗这个名词来自于日本，指的是将医疗送进家中，让长辈可以在家好好安养，减少医疗资源的浪费。而在台湾，行动不便或是常年卧床的高龄长辈越来越多，看病竟然成了相当艰巨的任务。在嘉义，有一名老年专科医师白慧文，在12年前就投入了在宅医疗的行列，甚至跋山涉水到偏远地区，亲自走进长辈的家中，提供完整而且持续的医疗照护，实践在家安老的理想。我就要来到这里，好好的看病人，看好一个病人就是一个病人。这种照顾其实会让
病人家属感动，而他愿意跟我们合作在一起，建立起一种所谓的照顾的连结。哎，你好，啊，今天又带朋友来哦。哦。哎。走进患者家中，白慧文是台湾第一批从事居家医疗的老年专科医师。哦，伊家己会振动哦。你家己做运动好不？今年75岁的李清旺，一年前发现罹癌，这期间电疗36次，化疗7次，每次进出医院都得花上2小时的车程，一整天的时间。治疗过程对他与家属来说就像是折磨。在居服员的转介下，2个月前才由白慧文接手。那因为照护员本身很弱势，他们来只能够洗澡或者帮忙清里面的这些环境。那他们又能够做什么呢？所以他如果知道我们，一定会找上我们来给他们做帮忙。他无法度啊，才有受伤过啊吼。不是，伊怎退化？退化也拢硬啊吼。好啊，慢硬硬硬啊。他是在处在山林当中的一个就医困难的这种状态。但资源无论如何是他们自己要想办法去取得是没错，但是一旦他来找我们的时候。你觉得我们有办法 say no 吗？其实我跟白色的理念是一样的，就是我接了我就负责到底，有任何问题就算你半夜找我都去，就是不要再让他奔波了啦，其实真的很累。阿嬤，我跟你说哦，这人哦，我今天没用一碗水给你洗，一只先用这用完嫩。其实照顾病人的唯一一个条件想的就是，如果是躺在上面那一个人，你希望你怎么可以照顾？我就有这个理念而已。像这样的个案隐藏在台湾的各个角落，许多无助的老人家因为不愿搬离或是没有能力离开偏远山区，只能在原居住地慢慢变老。那个答案就是，台湾已经走向高龄化，这个社会已经不可避免，而且它会像日本一样糟糕，老化到一塌糊涂。但是我们都没有像日本一样好好准备，还有点滴啊，还有营养针啊，还有抗生素，像这里面这一种就是抛血管，还有一些营养剂之类的。从事在宅医疗超过12年，白慧文满满感慨，像他这样老年专科愿意走出医院的医师越来越少。因为一个病患健保补助1500元，得分给一起工作的护理师。相较在医疗院所视讯病人，不用出外跋涉，每案也是补助1500元。在宅医疗是一条苦行路，因为他这没有赚钱啊，他是一个赔钱的工作啊，他是一个你补贴这个社会去做苦工的事情啊，这没有人会做啊。对，他病人叫什么名字？每天行程完全不停歇，从个案管理到现场医疗，2个人得包办所有细项。从嘉义跑到台南，已经是他们的日常。哦，好很多哎，没有变烂呢，这个是好。对，好很多哎。在医院长期卧床而导致褥疮，女儿接回后选择在宅医疗，因为不想再经历一次站在病房外却无能为力的心慌。我要。问那个主治医师，我妈妈现在情况是怎么样？那一进去，对妈妈的情况完全都不知道。啊，我们做家属的，一颗心在那边，都不知道怎么办。了解患者家中环境，提供适合的照顾方案，更能对症下药。那这样的一个照顾，它其实能够体现的是我们对病人的直接的照顾。那如果说我们是在门诊的照顾的话，往往是一种去脉络化的一种医疗社会的一个问题，没有去找寻出来。但是如果说你来到家庭的时候，然后你去跟护理师一起去共同照顾他们，这些东西所做的这些医疗的实践本身，其实是一个再脉络化的一个过程。医生来对我们来讲真的是非常的方便。那再来就是，医生会指导我们。做什么事情要怎样处理？他们一讲啊，我就照着做。那你看，这妈妈这样下来，真的是改善很多。去不了医院，就将医疗资源送上门。但即便在市区，还是有长照资源进不去的角落。阿你三个听未？没有。阿你听，你讲听到位？
完全没有生活品质，也讲难听一点，也好像根本就不是生活了，对了，度生死呢啊，他就完全不会动啊，他不会动弯嘛，也没有经济的收入，每一次一个礼拜要去医院两三遍，好好的人都受不了，更何况重病的人，对于来讲是一个非常折磨的过程。夫妻俩平时的生活就挤在这三坪不到的小房间里。徐永贞因为免疫系统失调，加上罕见疾病多发性硬化症同时发作，而导致他的五官功能尽失，看不清楚，听不太到，甚至出现幻觉。每次看完医生，一餐总得吞上十几颗药。每一科的医生他只在意说我有没有跟别科的医生开重复。我们的例子也比较特殊，因为他看了七八科。一般的人有可能就是癌症啊，什么吼，肿瘤科一科，还是肝胆肠胃科吼一科而已。他是看了很多科。我歹势，我因为药就坐，我来静静来问啊吼，两边的药搁有吃无？有。但这十几颗药就是导致徐永贞病情急转直下的原因。结果后来发现了，里面他有一些不适当用药，而那不适当用药里面导致他不只是心脏衰竭本身，还包含到有关他的那个精神的错乱，也都是跟这个药物有关系。那个是叫麻黄碱的药物。将用药整合之后，减少医疗资源浪费，也让病况好转。脑医学科医师就是照顾这些老人家的问题，然后把他的老人症候群解决好之后，然后把他的七八个多重用药把它整合成一颗再看。我是从他们二三十种药物当中缩整成七八种药物。刚刚好就是最好，居家医疗以人为本，照顾患者更照顾家属。年过半百的白慧文每天穿梭在病患家中，努力实践着他心中的医疗理想，让家成为最好的病房，成为他人生命中的那一盏光。在东亚，有北韩密集射飞弹，在西太平洋又有美日联合大规模军演，距离台湾非常近，我们又会受到多大程度的影响呢？接下来连线给德州州立大学政治系副教授翁吕中，邀请翁教授，美国31号与日本在菲律宾海展开联合演习，您认为美日这个举动是为了向中共北韩展现威慑力吗？是否会刺激到中国呢？是，我想这次的美日军演呢，当然它的特殊性是在于它动用了非常多的这个船舰，而且还有所谓的澳洲的国防军也加入了这次的军演，所以整体来说可以看得出来，美国在西太平洋地区的布局呢是越来越有针对性。所谓的针对性，当然可能就是在美中的这个竞争当中呢，特别要去强调说，在西太平洋地区，美国在盟友的支持之下有一定的吓阻力，所以当然有一定的这个威吓的这个成分在哦，秀肌肉的成分。但是我们也必须要了解的是，现在的问题是所谓的日本、韩国还有澳洲这些盟国，在台海有事或者在整个东亚地区局势发生变化的时候，他们到底会投入多少的这个精力，或者投入多少的资源，介入的程度到底在哪里？我们必须从日本的角度来看这个事情，因为我们常常听到所谓的台湾有事，日本有事。可是日本现在如果真的要介入军事冲突，恐怕好几个面向要注意。第一个是日本国内民众的反应，再来是日本的军事准备，以及所谓的美日之间的关系究竟有没有让日本能够放心的去投入兵力。现在的拜登政府确实看起来呢是关系比较稳定的，也可预期性是比较高，但是2024年的总统大选很有可能让美国的政权换手。在这样的状况之下，日本现在要做的确实是强化跟美军之间的演练，以备不时之需，也就是当美国政权换手，是不是会造成日本真的需要在军事上面做出一些投入，所以日本必须在军事上面加强演训。因此大家在所有的国家在这个亚洲地区可能在面对未来的变数的时候，
第一优先的必须是先做好自己的准备，而不是期待着任何国家来介入参与。当然这对于台湾来说也是必须要考虑自己到底做好了多少准备的重点。由伊朗支持的也门叛军青年运动武装组织持续洗脑通过红海附近的国际商船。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一号暗示将对也门叛军进行大规模的袭击，但美国先前呼吁中国发挥对伊朗和也门的影响力，却被青年运动反呛，别想把对台海的策略运用在红海。英国海军发射飞弹拦截来袭无人机，也门武装组织青年运动以支持巴勒斯坦、施压以色列停火为名，持续攻击红海航运。We have no plans whatsoever to put boots on the ground. 即便强调不会出兵也门，为了削弱青年运动攻击能力，并且维护国际航运，美国和英国多次指导也门对青年运动武装阵地发动打击。We're going to continue to do what we have to do to protect that shipping and.As we did just today. 美军驱逐舰格雷夫利号30号晚间在不到1.6公里的距离惊险击落一枚青年运动飞弹，美国再度强力谴责，也喊话伊朗。We call upon Iran to quit or to cease supplying the Houthis with these advanced conventional weapons. 美国也多次呼吁中国运用与伊朗的友好关系协助降温红海危机。青年运动跳出来，要美国别想把对台海的策略运用在红海。الصين يعرف السياسات الغذائية لأمريكا ضده وهو يعرف جيدا حجم المؤامرة الأمريكية من خلال مشكلة تايوان. 红海航运受阻，让中国商船也必须绕道，成本暴涨300%以上。不过，根据美国媒体的最新报道，青年运动已经表示不会攻击中国船只。But the real protection is China's increasingly close relationship with Iran, which backs the Houthis. 面对红海紧张，中国不止没谴责青年运动，还暗批英美的军事行动，如今更从中获益。国际局势分析师认为，这是在损害中国为自己所塑造的中东新权力代理人形象。近新闻独家报道，朱嘉玲报道。我们继续来看到，在上周末，美国国家安全顾问苏利文与中国外交部长王毅会面。苏利文透露，美中已经达成了共识，也就是美中关系摆脱了历史低谷。从成立美中禁毒工作组、恢复军事接触以及讨论人工智慧安全发展，都证明了双边保持接触的价值。而且两国都同意尽快安排拜登和习近平通电话。而针对台海议题，苏利文说跟王毅进行了深度的讨论，并提出各自的立场，但其中布满了地雷，所以细节无法对外透露。只不过这场会面本来外界解读为两人在红海危机的议题上，美方期待中国能够运用对伊朗的影响力解决红海航线上的纷争，但根据苏利文的说法，其实双方并没有太大的突破。中国对美方已读不回是什么原因呢？或许就是跟交情有关。昨天，中国外交部副部长邓丽出席了伊朗革命胜利45周年招待会。邓丽说，在习近平主席和莱西总统的战略引领下，中伊关系近年来保持高水准的发展。中国愿意与伊朗一起落实两国元首的重要共识，而这也刚好也反映出了两国之间的密切关系。尤其45年前，伊斯兰革命正是美国与伊朗关系从亲密走上对立的起点。我们继续要来请教翁吕中教授。红海危机，美方求助无门，中国不但没有回应，邓丽还出席了伊朗的活动，似乎有与伊朗站在同一阵线的味道。如今也传出拜登已经批准了对伊拉克、叙利亚境内多个目标的攻击行动，这代表美伊战争已触即发了吗？我们可以看到短期之内，因为近期在伊朗支持的这个民兵组织在叙利亚或者在约旦这个边界呢攻击了美国的军队，所以造成美军的伤亡，可以显然见到的这个美国的反应是会做出一连串的反击，包括了美国国防部长这个奥斯汀都已经公开的讲了美国会采取行动。可是我们也看到了比较有趣的地方是，美国公开的讲，可是军事行动看起来还没有这么的快速反应。某种程度反映的是，美国或许也不希望军事的冲突升高到
美伊全面开战的程度，因此在释放出讯号也是给对方一些准备的缓冲期间，让对方可以知道，尤其是伊朗方面知道美国会采取行动，但是针对的恐怕主要是民兵组织。我们再次强调，美伊并没有打算要全面开战，而美国在外交手段上确实也看到了美国希望透过其他的国家，包括了北京在内，来介入这种调停。可是目前呢，各国看起来都在观望，而且中国大陆在现在跟伊朗之间的关系确实是少数能够跟伊朗甚至是对伊朗产生影响力，但是看来北京当局并没有想要全然的站在美国这一边。在这种状况之下呢，我们可以预期的是短期之内美伊之间或者在中东的局势短期之内还会有一阵混乱，真正要平复下来恐怕要等到美国反击之后，然后伊朗可能也会相对应的做出回应，看看这个强度到底是逐渐的变弱还是逐渐的变强。如果看到互相攻击的强度逐渐变弱，或许到今年三四月之后，可能中东局势有望坐下来好好的谈，让这个紧张的情势变成稍微缓和。可是相反的，如果双方的攻势都很猛烈，而且造成的伤亡更加的惨重，恐怕提升这种混乱的局势，提升冲突的这个程度，会让中东变得更加的混乱，当然变数也会更多，尤其是今年美国选举还在这个年底才会发生，恐怕这个混乱的状况呢就会更严重，这也是世界各国都在关注的重点。谢谢翁教授的专业解析。我们持续来看到美国华盛顿邮报报道，俄罗斯莫斯科一家科技公司一直在进口可用来制造武器的台湾精密工具机，违反了对俄罗斯的管制令。而被点名与这家俄罗斯公司有往来的台湾公司是位于台中的吉盛国际兴业有限公司。现在经济部已经将这家俄罗斯公司列入实体名单，禁止台湾业者供货给他。乌俄战争开打快满两年，欧美国家纷纷对俄罗斯祭出制裁，不过最新一起报道却让台湾意外卷入争议。美国华盛顿邮报指出，俄罗斯一家总部位于莫斯科的科技公司 iMachine Technology 一直在进口可用来制造武器的台湾精密工具机，俗称电脑数控工具机 CNC。 根据统计，台湾所制造的机器就占 iMachine 科技公司去年前七个月的所有进口量，加上 iMachine 科技公司的宣传影片也屡屡提到台湾的工业技术，可见与台湾的源并不小。Оптимальным регионом по всем параметрам оказался Тайвань, крупнейший в Азии центр производства высокоточного оборудования, которому доверяют миллионы потребителей по всему миру. 华盛顿邮报所得到的数据显示，爱马逊科技公司曾直接从台湾吉盛国际兴业有限公司购入一批价值$4,470,000，折合新台币近1.4亿元的机器。好巧不巧，吉盛公司的负责人就曾是 iMachine 科技公司共同持有人，连公司英文名称也叫 iMachine Tools Corporation。吉盛公司受华盛顿邮报采访时表示，台湾一实施出口限制就停止出货给 iMachine 科技公司，不过仍有继续出货不受限制的零件。而 iMachine 科技公司执行长布莱迪星也否认在限制生效后继续进口吉盛公司的 CNC 工具机，目前所用的都是备用零件，并不违反出口管制。对此，我国经济部发表声明，强调今年初已将 iMachine 科技公司列入国家实体名单，禁止台湾业者将所有货品运往这家公司，同时要求厂商确认最终出口的高科技货品不会落入俄罗斯手中，一旦发现违规者，一罚就是新台币100万元，希望有效遏制不法行为。经新闻王家正、谢宏仪报道。广告回来，要带你来看到台北灯节今年重回西门商圈，目标要吸引超过500万人潮。持续要带你来看到台北灯节今年重回西门商圈，今天正式的揭开序幕了。但高达3层楼高的主灯要等到17号才会点亮。而今年除了西门町展区，还有15间宫庙响应会装点灯饰，目标就是要吸引超过500万的赏灯人潮。3、2、1。
龙年台北灯节重回西门町商圈，第一阶段点灯点亮光廊，红色金色结合西区印象，而主灯呈现光龙，结合花灯工艺和声光科技，高度达三层楼，还搭配定时灯光秀，营造出光彩流动又炫目耀眼的视觉效果。今年台北灯节还有另外一个非常大的特色，就是呢有这个九只龙头做成的三轮车九小龙，在灯区展出期间呢，会在台北西区的大街小巷来穿梭。除了西门展区，今年还有15间公庙响应，中华路城隍庙打造300公尺长全台北最长跨街灯海，台北天后宫龙山寺也响应，在楼面装点元宵花灯，满满过年 feel。国内外旅客天还没暗就抢着拍，香港就可能没什么这一些比较。那么多的灯会看，很有过年的气氛，那个氛围很好，就是对，就是应该晚上看起来会更美，跟平常都不大一样。平常的街景就完全不一样，这样才会有人潮，人潮就有钱潮，人潮就经济就好了。台北灯节从2月2号揭开序幕，点亮光环境，迎接农历春节。2月17号正式点亮主灯，为期31天，更借助疫后旅游热潮，吸引更多人潮、钱潮，带动西门商圈。我们是预估最少要达到大概500万的参观人次。对，那观光效益的部分，我们当然希望是在原有的西门町的这个所谓的商圈的服务之上，我们能够在更大幅度的去提振整个商心，甚至我们所谓的这个国外旅客的一个观光的人次。港澳日韩东南亚爱到西门町踩点，手机相机拍摄灯节，间接向海外宣传台湾观光，再冲一波旅游商机。镜新闻刘信嘉伟报道。暌违10年，黄色小鸭回归高雄，爱河每天都吸引不少观光客，游客用不同的角度来欣赏小鸭。另外，在码头的冬日游乐园活动也是人潮满满，时间还没到，就已经有不少人来排队领入场券。民众在爱河湾玩起 SUP 不亦乐乎，还有和家人好友一起踩水上自行车拍美照，笑得好开心。而旁边就有黄色小鸭陪你一起，游客都说用不同角度欣赏小鸭很有趣。我觉得很棒，很舒服，风景很漂亮。对，然后就特地想说来朝圣一下，这样我们两个玩脚踏车很好玩，比较亲近一点。黄色小鸭暌违10年再度来到高雄，这回还带好朋友一起来，两只鸭萌度1+1，超级可爱，吸引好多民众都来朝圣，要找到最好的角度和黄色小鸭合影。而在另一头16到18号码头也是人潮满满满。冬日游乐园家长带小孩排队领入园券，2点开始领，时间还没到已经大排长龙。排就是要入园的那个门票，现场的游乐器材，然后看小鸭这样。在排好像是冬乐园的券吧，特地带小孩来，他们开心，我们就开心。高雄市观光局2号改推日光券和星光券，一次可以在园区内玩3个小时，时间一到，大小朋友玩起来。跳进黄色大球池，游客玩得好开心，还有气垫乐园让小朋友放电，各式各样的游乐设施也都是人潮满满，不少人也抢拍人气作品屁屁鸭。黄色小鸭亮相1周时间人气爆棚，高雄市府统计光是周休假期就吸引超过60万人造访，创造近10亿元的观光产值。随着过年连假即将来临，人次和经济效应可能再创新高。金星文阳事务陈珊珊采访报道。好，准备迎接农历年前最后一个周末假日，许多民众把握时间采买应景的年货。中国北方习俗过年吃元宝讨吉利，而南方则是吃年糕。在南门市场的糕点老店大排长龙，店家比平常多准备了1倍以上的量。长长人龙绕着南门市场老牌年糕店转，店员结账的手从没停过。中国南方新年围炉餐桌上少不了吉祥寓意的年糕，不少民众赶在春节前先备妥。桂花糖糕、红糖跟白糖，就光3样东西4000-5000块。不分南方北方，大家都吃，吉利做爱应景呀，才有过年的气氛。年糕协议年年高升好兆头，民众一买就是千元起跳，店家因应庞大的来客量，比平常多备1倍以上的量。老板娘说，早上7点一开门就有客人上门光顾，而龙年春节应景的还有他。造型馒头捏上龙须，创意龙包点缀腮红，有男有女，要让民众买回家成双成对好过年。它的尾巴有夹角，就代表财源滚滚的意思，好几倍，对。
拍什么？中国南方过年习俗要吃年糕，北方则是吃饺子讨吉利。夹进饱满馅料，再捏紧，阿姨五秒完成一颗颗圆滚滚饺子，外形像元宝，寓意招财进宝，为新年增添喜气。长辈他们都会觉得说吃元宝就是一年的吉祥，那除夕都要吃。每接近过年，可能一定就是每一个包水饺阿姨都一定要加量包。可能有时候加到快 double 量。南北过年习俗大不同，年糕元宝各有爱好者，也让店家年前荷包先赚宝宝。记者蔡玉如同样有报道。讲到了过年必买的年货，包含春联、糖果、饼干。除了传统版，现在也有创意版哦，像是对联印上“接单接不完”或是“有钱就是任性”等等。而今年还有人推出迷你版的麻将扑克牌糖果，业者透露不少人特别包套买下，买气明显的升温。饼干糖果一买就是一大袋，年货大街无论平日假日买买人潮，要春节应景，这几种买气最夯。开门，二三二 T。棉花红心印在包装上，糖果瞬间变成迷你版扑克牌，甚至还有麻将版，走过路过很难不多看几眼。很多的客人他们会来这边凑整组的，就是可能就是52张牌啊，或者是整副的麻将，让他们带回家，对，这个销量就会稍微比较高一点点，因为它也比一般传统的糖果的，就是工制作的这个工序再更多、更复杂一点，所以是单价的话会稍微比较高一点点这样子。我们怎么卖？我们这边这精致的部分的话是100公克79元。而吸引小孩目光的是这个软糖做成的眼球造型，或是一颗颗水蓝色小地球，业者刚补货马上又被扫光。但说到过年除旧布新贴春联，年轻人更要玩创意。我想要贴在我的房间门口，因为我觉得睡觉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我本身是做房仲啦，那订单跟赚钱很重要嘛。那加上因为我比较胖一点，所以今年一定要瘦。对啊，座位旁边啊。想赚钱、想减肥，心愿通通变春联。传统福字、春字通通不够看，像这个写上老板听话或孩子听话。对联则是有钱任性，或是睡到自然醒。越搞怪越有梗的卖越好，让传统年货大街注入更多创意。记者吴雅婷、黄品翰采访报道。除了买年货之外，不少民众也会赶在农历新年前让自己焕然一新，也让发廊、美甲店预约大爆满。像是美甲店就推出了年节应景款式，清一色都是以红色当基底，浓浓的过年气氛。而发廊的预约量也多了两成。那像这种红色的呢，其实它就是为了应景而使用的，裸色小香风或是晕染造型，通通都用最应景的红色当底色。农历新年前，美甲店预约打爆满。做什么样的款式？过年的红色，就是像那个过年样子，春联。指甲也要跟着除旧布新。农历年前一周，美甲店预约人数多了一倍，单日业绩20000起跳。想要预约，好几个月前就得先卡位。民族上代表喜气的红色和龙年造型，更成为热门首选。今年是龙年。他们就会想要去做一个比较应景的一个生肖的搭配。基本上大家就是都喜欢这种红色啊，然后最主要是他们很会为这个麻将这件事情有没有会自摸啊？除了美甲，美睫预约人数也几乎没有空档。平时一天接3到4组客人，农历年前人数翻了一倍。过年的期间其实有很多人要来做美睫，然后让就是。不化妆也可以有眼神，有精神那种感觉。年假前想焕然一新，人潮爆满的还有这里。它的效果主要就是让你头发变得比较轻薄。发廊挤满客人，设计师的手没有停过。业者透露，年前预约量至少多了20%，想烫染都得至少提前1周预约，否则就只能来现场碰碰运气。部分业者也针对过年档期调涨50到100元，就尽量帮客户就是尽量做穿插，可以让他们有在年前有机会有时间可以进来做。年前想打理好自己，迎接新年，恐怕得要提早预约。近新闻张新智、庄子源采访报道。每年的春节是出国的旺季，桃园机场的运输量暴增，今天早上6:30第一航下还发生了行李输送带一度卡住了，许多的行李因此动不了，就怕越到过年人潮越多，虎航就呼吁旅客最好提前3小时到机场报到。出国民众拍下行李卡在托运输送带上一动也不动，说自己等了快1小时，无奈呼吁大家要提早办理登机。
维修人员站在输送带旁赶紧检修，所幸最后状况在一小时内就顺利排除。二号早上6:30，桃园机场第一航下的新宇航空报到柜台，其中一件包膜行李箱过大，导致输送带卡住。当时近2小时内，现场两个柜台出境行李数量将近2900件，这也导致行李箱一度堆成小山。随着春节越来越靠近，许多旅客也做好万全准备，就怕出国有状况。就是说，好像最近出国人很多，对，所以我们这次又提早来，我也是2小时半。哦，2个半。对，因为他那个柜台好像也没那么早开。正值寒假期间，又接近过年，出入境人次一天比一天多，武航就建议旅客可以提早3个小时抵达机场。二号出入境旅客就有10万人次，最高峰则是会落在小年夜到初二，当日旅客量都可突破13万，春节总人数更是有望突破116万。这段时间是快过年了，所以我们比较早一点来，比较像4个小时，平日的时候应该2个小时就够了。怕塞车啊，还是有任何问题就可以解决吗？春节前后出国人数多，旅客运量暴增，桃园机场如临大敌，将持续强化教育训练，维护系统运作顺畅，确保旅客出国不卡关。见新闻杨仲强、刘坤儒采访报道。1991年，这声巨响，台�湾人勇敢凿破400多年来攻不下的这座山。那个石头啊，它的硬度是7耶，我们钢筋的硬度只有5.5而已。面对魔王级硬度的四棱砂岩，连最先进的隧道钻掘机 TBM 都吃尽了苦头。整个开挖面都是那种非常坚硬的这个四棱砂岩，那削刀磨半天磨切削不了，总共才83颗。我刚讲83颗削刀，一个晚上挖一般就坏23个。暗无天日，粉尘弥漫，常年在隧道里工作，就连呼吸都嫌奢侈。尤其是它的砂要炸出来的时候，那残留烟吸，我们人只要一吸，头就会晕晕的。以血泪拼搏15个年头，最终残忍夺走13条宝贵性命。不到将近半年左右，就一个死亡事件，所以公安事件是我一辈子最沉重的事情。肩负着不能败的使命，台湾人自创功法，贯通山脉。雪山隧道通车，让世界见证台湾工程传奇。超高龄社会是正在进行式，但年龄增长代表着你我也持续成长。不论是熟年还是老年，其实都是一段继续前进、不断开展的故事。每个人都该关注老后的生活，要如何过自己真正想过的人生，老了也能很有尊严、很美好。本周末晚间8点，镜新闻调查报告，一起来看如何优雅变老。他们是丽娟妈妈和渊源爸爸，两人是夫妻档，做起手工皂很熟练。退休后参与志工服务，照顾独居长辈。我们服务的独居长辈，他其实就是后来变独居以后就没有饭，真的会得忧郁症呢。退休了之后，我可能要去跟朋友见面，我都要特别的邀，而且不太可能每天都会见面。身边的人也许会面临一个一个的去世，他可能会面临到这个心理社会的支持好像有越来越减弱。要让自己老后生活过得健康，过得更好，有越来越多人选择勇往直前。你假如活到90岁的话，85岁你还要在客厅做20年，那这种日子你怎么继续做？就要自己找寻自己生活的目标。那我是觉得就是说，我这样工作让我自己感觉我比较充实。还有成大医院的创始元老、老年学权威卢峰华，在成大医院待满33年，他退而不休，当起 Uber Doctor。将医疗服务送进患者家门，做一些自己想做的事情，尤其是自己认为这是蛮有意义的事情。想做有意义的事，圆一个人生梦想。退休医师林金福前进国际时装秀，站上伸展台。我们基本上走秀也是一种生活，它是一种态度，因为我们为了要让自己更好。老后生活是一段新的开始，探索美好人生，变老也要
变得更好。晋新闻综合报道。感谢您收看今天的调查报告，我是王月芳，我们再会。